哈利路亚，相信大家的心愿全获得实现，这荣耀献给上帝，这荣耀只献给我们的父王。在这世上，任何罪人都因罪很难过的生活，而唯独依靠上帝的奥秘，使我们的罪获得饶恕啊。这是格林多前书十三章全章，格林多前书十三章十三节，依靠信心搬动一座山，而信心、期盼还有爱都要在一起，从出发点开始都要在一起。我们人生中要有爱，没有爱的话就是说谎了。我们要遵守诫命才能去天国呀，箴言二十一章十六节，唯独遵守诫命才能去天国。这诫命是什么？马可福音十二章三十节，首先爱上帝，第二就是爱人如己。那么大家和我们做得到爱人如己吗？我们自己做不到，而且都在说谎。我们从上帝那里获得了爱，这时候我才能做到真实的爱人如己。我们没有爱人如己的时候，我们并没有蒙上帝的爱呀。我们大家内心都有折磨我们的魔鬼，或者在灾难咒诅中，我的人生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或许在座的各位都有这样的情况，哪怕昨天都挺顺利的，那今天又不行了，为什么呢？祖上今天所犯下的罪又留到我身上了。加拉太书六章七节，种什么就得什么呀。世上的人也知道种什么得什么，在这世上你种下的再好，这都不属于爱，是属于恶呀。约翰一书五章十九节，不顺从上帝的奥秘，那最终的结果都是灾难咒诅啊。我们是照着上帝的话语，今天我们读创世纪三十九章一节，而我们从第四节开始读的。我一直祷告啊，创世纪三十九章一节开始，今天这时间不够用了，所以先读第四节。我们一起来讲解一下这第四节。大家和我来到主面前是为了得到祝福，而且上帝要赐福于我们。而我们的人生，在座的各位每个人都带着各样的问题，所以今天上帝给我们创世纪三十九章四节，给我们这句经文，无论你今天带来什么样的问题，上帝给我们解决。我们今天都带着问题来到了主面前，或许有些人是没带着问题，没有问题，很平安，那他就要获得更好的祝福。我们大家在医院里待一个小时试一下，好些人都叹息，我们家庭到底犯了什么罪，我才遇到这样的病，我才得了这样的病，我才遇到了这样的灾难呢？这些人也算是有点领悟，有点醒悟了，都知道自己遇到倒霉的事情才生病。这种的醒悟就跟动物的醒悟没什么两样，这不叫人的领悟啊。所谓优秀的宗教都在讲什么呀？把动物和人都区分开了，而在上帝看来，人和动物都是一样的。自称很优秀的人，其实他自己本身就是说谎的动物。罗马书三章四节，人都是说谎的，因说谎。传道书九章三节，一说谎其实内心都是已经疯了的，这是上帝教导于我们的。而我们还去那样的地方学到什么呢？你去找一个疯的人能学到什么呀？这世上所谓的博士们
加拉太书四章九节，这世上的博士学位仅是初等学问啊。我们今天来到了这里，来到主面前，要拥有庞大的祝福。因祖上的罪使我们遇到的灾难咒诅，箴言十三章二十二节，因罪才有灾难咒诅。有些人说我活得清廉，我活得很贫穷，我不是恶人，我不是坏人，怎么可能呢？提摩太前书五章二十四到二十五节，你在这世上所做的一切，无论是行善还是行恶，一一的最终都给你暴露出来。在曾经数十年以前发生的事情，最终现在都曝光出来了。我们从电视上看到一些新闻，都是曝光曾经好几十年以前的事情。那这些事情我们都当作我的罪来悔改吧，这都是我的镜子，我们要领悟啊。谁能爱国呢？谁辱骂了这个国家？箴言十四章三十四节，我们一起来读一下。一二，公义使邦国高举，罪恶是人民的羞辱。阿们。谁使这个国家受辱骂呢？不真实的做四阶段悔改的人，我们要真实的传，才能真实的明白。我们不仅是我们本人，还是我们的儿女，我们都希望做爱国者，都希望儿女们做爱国者，对父母尽孝，然后为这个世界的和平，世界人类的和平生活，这是义人的生活。做孝子，在家庭上有幸福，做孝子，而且还要爱人如己，爱国，实现人类的和平，这都是 一体呀。我们可不希望儿女学习好了最终做一个叛国贼，都希望儿女好做爱国者。我们韩国人都挺讲究的，都想有名誉，学习都为了得名誉，而上帝说不需要这些。无论有学问或者没学问，都可以来到主面前。现在这里讲的这处境，是蒙自己父母很宠爱的十七岁的这个年纪呀。这年轻人特别受父母的宠爱，对父母来说就跟亲生儿一样了。而这个年轻人被他的亲兄弟，他有十个哥哥，如果大家在信仰生活中自己被自己的亲兄弟出卖了，那么大家都肯定最后气馁了，为什么要信上帝呀？怎么做了四阶段悔改，这孩子变成这样了呢？那约瑟怎么样了呢？约瑟可没有说要报仇啊，或者说觉得自己委屈啊。约瑟可没有这样。这创世纪三十九章四节，我们回到创世纪三十九章四节。我们今天的处境都没有比约瑟惨。无论是什么样的处境，我们今天只要像约瑟一样，我们都能获得解决，都能获得解决。大家都阿门吗？这上帝的话语是我们的粮食，申命记八章三节。我们食用了这粮食，
这时候就不用为家庭担心，儿女们兄弟姐妹之间也不用担心，只会越来越好。这是多么可贵的应许啊！在这短暂的时间，全能者能和我们立下这样的应许，我们自己是做不到的呀。上帝说我们能行，我们都知道自己种什么就得什么。那我现在种下了什么？我们以为自己都种下善果了，上帝怎么告诉我们的？你首先要善，你才能明白什么是善。恶只懂恶，所以你做的都是行恶了。今天这旧约的话语，这旧约创世纪三十九章旧约这些话语是通过是被什么盖住了？被帕子盖住了。比如说我们去药店买药的时候，维生素这些药都是有包装的，肯定是我们打开包装里面的只吃的是这个药仁吧。那么上帝的话语，我们光读旧约，光讲旧约的话，这都是害人的。我们去动物园的时候，喂大象零食的时候，如果带着塑料袋，那都是会喂死啊。上帝的话语，我们也要揭开帕子才能吃，这是邻里的粮食。那么一直以来没有揭开帕子讲道，那就警醒过来吧。上帝的话语现在是活着的，希伯来书四章十二节。今天上帝的话语是使我们得救的，因为通过基督揭开了帕子。今天这上帝的话语是被帕子盖住了，我们用什么来把这个帕子揭开呢？是依靠基督啊，上帝的奥秘，基督的奥秘。做四阶段悔改的时候揭开帕子，我们人是要揭开帕子才能吃这上帝的话语。这是哥林多后书三章十四到十六节。所以这新约旧约如果没有基督的话，这讲道就成了去地狱的假的讲道。哥罗西书二章八节呀。我们今天领悟了这些，好些人都说这个领悟很重要。诗篇四十九篇二十节，不领悟就跟灭亡的畜类一样，你领悟了才是尊贵的人，所以这个领悟很重要啊。那么大家和我都是为了来领悟的。创世纪三十九章四节，大家读了之后领悟了什么呢？我们再来读一遍，一二。约瑟就在主人眼前蒙恩，伺候他主人，并且主人派他管理家务，把一切所有的都交在他手里。阿们。我们为什么只读这第四节呢？这约瑟是谁呀？圣经里所有的人物，害死耶稣的加略人犹大，他也是我。信心的祖上亚伯拉罕到大卫，他们也是我。圣经里讲的都是我呀，因为圣经的话也是我的粮食。我们要活呀，死人和上帝没有关系，上帝正要帮助我们。那么上帝是活人的上帝还是死人的上帝呢？这在哪句经文里？马可福音十二章。马可福音十二章。马可福音十二章。十七节还是二十七节呢？那么我们一起找一下吧。马可福音十二章二十七节，上帝只帮助活人呢。那么我们
我们活了，我们才能吃上帝的话语啊。来到教会先活过来，然后才听到，依靠上帝的奥秘做四阶段悔改，通过基督的血使我们先活过来。这是以弗所书二章，以弗所书二章使我们先活过来。我们因罪，以弗所书二章一节，祖上最后我的罪都不悔改的话，我们都成了死人了。死人能吃饭吗？大家都阿门吗？首先我们要活过来，通过什么活呢？通过基督活过来，通过上帝的奥秘四阶段悔改活过来。那来到这里都不做四阶段悔改的话，那他是活人还是死人呢？他成了死人，再怎么听讲道有用吗？什么是假的教会，什么是真的教会呢？现在我们活过来吧，今天都能活得医治，没有不行的人，都能行，依靠上帝的话语使我们活过来。马可福音十二章二十七节，我们读一下，一二。上帝不是死人的上帝，乃是活人的上帝，你们是大错了。阿们。上帝为什么不帮助我？并不是说牧师就是活人呢，唯独在基督里才能活过来。如果进入基督里来的是蒙恩典的呀。我们再回到创世纪三十九章四节，创世纪三十九章四节，这个处境就是我现在的处境，被亲兄弟所出卖呀。当时交通那么不方便，被卖到其他的国家做了仆人，那这辈子就完了呀。在座的各位中，人生现在很绝望吗？可那也比约瑟强。我们今天都能行。儿女不听话的时候，我们都说把他开除这个户籍了，这也是因为太爱这个儿女了。有爱才有理解呀，这是上帝的奥秘。哥林西书二章二节，做理解人的人。而我歪曲的时候，我看别人也歪曲，我随便怀疑别人，这都是因为我内心歪曲啊。而你理解他人的时候，你能理解的话，你就知道他的处境了。我们真实的时候就能真实的理解他人，我歪曲的时候我就随便理解，就误会了。那么我现在是什么样的人呢？我看什么都是消极的，不感谢，心情不好，心情不愉快。约瑟都没有工资他也感谢了，而我们整天抱怨工资高还是工资低，那这都是错误的呀。我们求工资高，结果能成功吗？约瑟是个仆人，他连十块钱的工资都没拿。在座的各位都没有比约瑟的处境更差的，那么约瑟都行了，我们也能行，大家都相信吗？相信我们的儿女一定会越来越好吗？相信这个国家一定会越来越好吗？我们要获得这祝福，我们今天要获得这祝福啊。今天这约瑟这人物，约瑟就是我呀。大家的处境如果像约瑟一样，被亲兄弟卖到别的国家，而且做了仆人，那当时那个时代做仆人的这辈子就完了。那约瑟当时是怎么活的呢？我们今天遇到的问题，带着儿女的问题，带着病痛的问题，经济上的问题，再加上自己的问题，那么我们如何获得解决呢？我们今天都要获得这把钥匙。我们如何来一下子解决这问题呢？因为全能者，
全能者上帝有这把钥匙，今天祝愿大家全获得解决。大家都阿门吗？今天这上帝的话语比蜂蜜更加甘甜，我们都吃这话语，拥有力量吧，要食用这上帝的话语，获得力量吧。上帝的话语正是上帝，是全能者的话语。约翰福音一章一节，大家和我都要像约瑟一样啊。有些人稍微一好了就开始自我了，提摩太前书六章九节，凡是自我的时候就开始遇到试探了。新闻里的人物都很自我，上帝告诉我们，你没有属于你自己的人生，我们都要来到上帝面前受洗礼，受洗礼才是罪获得饶恕了，受洗礼了这罪才能获得饶恕。你的罪获得饶恕了，你受洗礼了，这时候你内心的魔鬼被赶走了，这时候你有爱的果实，能获得圣灵。这是使徒行传二章三十八节呀。我受洗了，我就死了，就不再自我了。你的罪没获得饶恕，你始终还自我的话，这时候上帝让你遇到试探，直到让你全死为止，就自我完全死去为止。我们受洗使自己使自我完全死去，使自我完全死去，这时候赶走魔鬼，这时候充满爱，通过爱能解决一切的事情，能解决一切的问题。我们今天要获得这祝福，大家都阿门吗？这约瑟就是大家和我呀，我们的问题没有比约瑟更加凄惨的了。约瑟一分钱工资都没有，当时一点希望都没有，是个仆人。而创世纪三十九章四节，我们今天刚才也读了，这约瑟是我呀，约瑟蒙他主人的恩典了。约瑟去了谁的家呀？波提乏一家。我们先读一下创世纪三十九章一节一二，约瑟被带下埃及去，有一个埃及人是法老的内臣护卫长波提乏，从那些带下他来的以实玛利人手下买了他去。阿们。约瑟被卖了，就当时在市场就像卖牛卖小鸡一样，约瑟也是这样被卖出去了。大家和我都交简历呀、啊，然后去找份工作，而约瑟呢，被他的十个哥哥背叛了，然后被出卖到其他的国家，他的人生就这样凄惨的完了，成了仆人，一点希望都没有啊。结果他创世纪三十九章二到三节，他的生活是和耶和华同在的生活。耶和华与谁同在呢？我们向主感谢的时候，耶和华给你应许。创世纪三十九章二到三节，我们今天生病了，或者有经济的问题，四面楚歌，遇到绝境了。我听新闻，我听到一些很难过的消息，当今的年轻人因欠信用卡的债自杀，这都成了世界上的问题了。这问题很严重啊，但是没有答案。因信用卡还债的问题总犯罪甚至自杀，犯罪率都是因为要还信用卡债，因为要还款的问题，家庭破裂，或者是遇到一些其他的问题。然后我向上帝祷告了，上帝给我的话语就是创世纪三十九章四节，今天是我们得救的道路。我们年轻人们，大家今天听上帝的话语吧，只听上帝的话语啊，找到活路。父母无法使我们活过来，经济学家无法给我们指明，
你的处境现在像约瑟一样吗？就像绝望了、完蛋了吗？难道上帝让我们自杀吗？没有啊。约瑟正是大家和我带着问题来的，无论是经济上的问题、儿女上的问题，甚至有些人要悔婚或者是离婚，各样的问题，无论什么样的问题都比约瑟强。约瑟在他的现实生活中啊，他遇到了什么样的主人？在波提法一家，他从他主人那里得到了什么呢？这是活路啊！我因我的错误欠债了，我遇到了问题呀、啊，或者是生病了，经济上遇到难处了，或者家庭遇到难处了。我在现实生活中我要蒙恩典，这是答案。那么大家觉得自己公司单位的老板老总都是信别的宗教的，就要交辞职不干了，而上帝说你要他那里蒙恩典。什么是蒙恩典呢？我们都在讲恩典。第四节，约瑟就在主人眼前蒙恩，然后伺候他主人。那么大家工作的单位里，大家总觉得不想干了，求上帝祷告，希望从这污秽的我老板这里赶紧让我解脱出来。这是照圣经的话语生活吗？因信用卡欠款，银行在催债，那你蒙恩典吧。谁在催你的债，你在他面前蒙恩典吧。那约瑟也是蒙恩典了，主人把一切的事情都交在他手里呀。大家在现在的情况，这种遇到的情况中，大家遇到什么样的主人了？我们总觉得我的主人就是个罪人，我跟罪人不能在一起。如果约瑟也这样挑的话，那他早就被挨打了，而约瑟反而伺候了他主人。那这是什么样的话语呢？马太福音5:44-45，我们没有仇敌，要爱仇敌，这才是信心。约瑟就是这样生活的。能行的人和不行的人的差距在哪儿？约瑟是什么样的人？创世纪50:20，约瑟一切的不好的处境都变成好的了。我们今天也要获得这祝福，哪怕我毁了我的人生，今天也要改变成祝福。祝愿大家都获得这祝福，我和我的儿孙今天都要获得这祝福，来到了上帝面前。大家知道，凡是不做四阶段悔改的人，稍微有钱、稍微有点权力和名义的话，就很自以为是，特别的高傲。把肚子就整天把自己抬得老高了，特别的骄傲、自以为是。诗篇22:9，主让我们从母胎里出来的，我们要明白这个基础啊，我们要认识主，认识主才能蒙恩典。约瑟从他主人那里蒙恩典了。什么是蒙恩典呢？我们找一下以弗所书1:7，我们要进入到基督里来，我们要做四阶段悔改。这就是什么话语呢？看见主人的错误，他做了四阶段悔改。我们现实遇到的一切的问题，我们看到他的错误，当作我的罪来做悔改祷告。上帝说那都是你的镜子。约瑟就这样了，他的主人，比如说我们去工作，我们去上班的时候，大家的上司，好些人因为上司不好就想辞职，
或者说有些人跟我做买卖的这个人不好，所以我要换工作，你这样的想法都是错的。约瑟呢？大家和我今天都要做约瑟，都感恩了，全感谢了。无论你的主人怎么样，波提乏是王下面的大臣呀。如果王的下臣，大家都听过传闻了，生活肯定特别不检点，肯定特别的自以为是，生活很污秽。这就是波提乏呀，在波提乏一家生活，结果蒙波提乏的恩典了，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呀？就说明约瑟一直做了四阶段悔改，他把波提乏的罪当做自己的罪来做悔改祷告了，腓立比书二章四节，所以把他的罪当做我的罪来做悔改祷告了，这时候蒙恩典了。那么大家说今天遇到了问题呀、啊，不解决，我们今天所遇到的问题各种的不解，光消磨时间的话只会越来越不好啊。创世纪五十章二十节，光消磨时间的话只会越来越不好，我们不能这样。因我们的失误欠了信用卡债嘛，今天都改变成祝福吧，依靠上帝的话语，通过上帝的话语使我们的问题获得解决，无论是经济上的问题还是家庭的问题，今天都能获得解决。你病痛的问题还是经济的问题、家庭问题、国家的问题，今天都能获得解决。这约瑟就蒙恩典了。世上恶人很多呀，约翰一书五章十九节，世上只会越来越污秽，提摩太后书三章十三节，这世上只会变得越来越恶。所以学的越多的人反而引起更大的问题呀，提摩太后书三章十三节，这是上帝的话语。这世界只会变得越来越恶，这是上帝的预言呀。而我们今天像约瑟一样只会越来越好。上帝把这奥秘给了我们国家，我们呼喊阿门。就比如说这一把刀很锋利，那切生鱼片的时候肯定切得也很好，那这把刀如果不够锋利的话，这生鱼片都吃不下了。切好的生鱼片有时候像薄纸一样这样薄，你学的再多你用来善那是没问题的，而我们的心要获得改变，我才能使用这善。我们的想法始终是二重人格，我们心获得了改变，这整体都能获得改变，这时候行为才能正直啊。大家看一下约瑟吧，约瑟在波提乏一家却蒙了波提乏的恩典。使徒保罗在监狱，这石头监狱里很潮湿，都有虫子爬。我也去过那个使徒保罗待过的监狱，就像这讲台这么大，旁边都没有门，是石头的监狱，石头监狱。而他跟外面的人说喜乐吧，腓立比书四章。他也像约瑟一样，我们无论遇到什么样的处境，我们都要感谢。约瑟只感谢了，这时候蒙恩典了。以弗所说二，我们一起找一下以弗所说一章七节，什么是蒙恩典？无论你的主人是恶人还是坏人，无论你的工作是不好的还是多腐败呀、多不好的地方，你要蒙恩典。你在那样的环境，你要蒙恩典。
以正确的领悟，正确的醒悟，把所有人的罪当作自己的罪来做悔改祷告，这是我们恩典。所以上帝说，不分男女老少，不分你的年龄，不分时代，也不分贫富贵贱，无论你学了还是没学，任何人都是能行的，任何人都是能行的。这正是最高的全能者给我们的上帝的话语啊！这粮食使我们得救。以弗所书一章七节，如何蒙恩典？我们读一下一二。我们借这爱子的血得蒙救赎，过犯得以赦免，乃是照他丰富的恩典。阿门。今天约瑟也讲，约瑟从他主人那里蒙恩典了。那么大家和我如何蒙恩典呢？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我们依靠上帝的奥秘，做基督的奥秘，做四阶段悔改，这时候蒙恩典呀。我们蒙恩典了，罪获的饶恕啊。所以我们只做四阶段悔改，这时候从死人变活人。上帝是活人的上帝，所以我们能得到帮助。做四阶段悔改，不仅使我们活过来，还使我们蒙恩典，使我们的罪获得饶恕。罪获得了饶恕，约瑟从他主人那里蒙恩典了。结果呢？他并没有在背地里骂他的主人。他是伺候他主人了。我们的错误在哪儿啊？我们做了四阶段悔改，从死人变活过来了。活过来了之后，就开始骂自己的上司，骂自己的老板，什么都骂。而诗篇139:1，上帝知道我们所行的一切。你这孩子，你做了四阶段悔改。你做四阶段悔改挺好的呀，所以使你从死人变活过来了。你活过来，你就开始骂人，你开始抱怨，这样能行吗？我们刚好活过来，光刚好能喘口气，然后就开始骂人，说别人，爱说别人。背地里说别人都觉得有甜头，加谎言说别人，相互说坏话，相互骂人。结果就遇到问题了，又引起问题了。所以耶和华上帝一看我们这样不行了，我们说做四阶段悔改，为什么一会儿行一会儿不行呢？原因找一找吧，这都是自己的原因呀。怎么一两年前做四阶段悔改挺好，现在不行呢？你伺候你的主人了吗？你要服侍啊。无论我们对待什么样的人，都要像服侍主一样对待人。我们找一下以弗所书6:7-8，我们今天都要活过来呀。无论什么样的问题，今天全得到解决吧。这死人和活人的脸是不一样的呀。刚才大家看着都像死人，现在都活过来了，然后吃了上帝的话语，然后现在领悟了啊，难怪我以前总爱骂我的婆婆，骂我的儿媳，我又恨我的哥哥，我又恨我的弟弟了，所以妯娌之间我还相怀恨了，结果都成了仇人。我们今天上帝告诉我们，没有仇人，你从仇人那里蒙恩典吧，你把他的罪当作你的罪来做悔改祷告啊。腓立比书2:4，这个罪就是我的罪呀。所以无论看新闻还是看报纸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的事件，他不是该死的，那个罪是你的罪呀，是我的罪呀。我们正确的领悟吧，社会这么多的问题，多做悔改祷告吧，蒙恩典吧，得祝福吧，大家都爱门吗？以弗所书6:7-8，一二，甘心侍奉，好像服侍主，
不像服侍人，因为晓得个人所行的善事，不论是为奴的，是自主的，都必按所行的得主的赏赐。阿们。大家都阿们吗？无论大家对待什么样的人，像对待主一样，约瑟就是这么做的。他的主人波提乏，波提乏应该特别的污秽呀，行为上很污秽。我们国家刚100年前，稍微是个贵族，有学问的话，就随便找女人，把好些女人都拉到自己的家里来生活，然后就腐败，然后随便定别人罪，然后就腐败收贿赂。这就是我们国家曾经的模样，而我们还觉得这是个贵族的生活，这是我们国家的文化呀。而这些罪都落我们身上了，我们今天都做悔改祷告吧。无论是对待丈夫还是对待夫人，都像对待主一样，在工作上对上司也要对待像对待主一样服侍啊。大家都阿门吗？这时候谁给我们返还？主给我们赏赐。这是谁和我们立下的应许？是全能者耶和华上帝和我们立下的应许。民数记23:19，上帝的话语是如实实现的。约瑟在几千年前就按照上帝的应许如实做了，身边的人都要害他，结果都变成善了。我们今天我们的现状都能改变成祝福，大家都阿门吗？一定会改变的。我们回到创世纪39:4，约瑟蒙他主人的恩典了，他把他的主人，他把他主人的罪当作自己的罪，做了四阶段悔改，照着上帝的奥秘做了四阶段悔改。这时候他蒙恩典了，他蒙恩典了，蒙恩典了，他就能伺候他；蒙恩典了，他就能服侍这主人。如果我们都能这样做到的话，当今现实是现实问题中没有劳资问题了。主改变这主人的心呀。上帝是全能的呀。为什么当今好些人用劳资问题来搞是非呢？就像幼儿园小朋友整天来争是我的还是你的，所以幼儿园老师们要分给孩子们吃的。我们都成了大人了，整天像幼儿园小孩一样分你的和我的。就比如说我右口袋里有什么呀，那右口袋里的东西放到左口袋里，这不始终还是我的吗？我们今天为什么辛苦啊？约瑟可在绝望中，可他却能行了，这是因为他从他主人身上蒙恩典。他蒙恩典了，是服侍了他的主人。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我们好些人做了四阶段悔改，结果来找到我牧师，我跟我的丈夫过不下去。约瑟服侍了他的主人呀，这四阶段悔改是感谢呀。你要服侍你的丈夫，像服侍主一样，不能说。我当时真觉得，你做四阶段悔改，你到底怎么做的？你做四阶段悔改有模有样的，好像真是在做四阶段悔改一样，但是你却说你跟你的丈夫过不下去了。那么我就怎么安慰他呢？我就安慰他，还有你的孩子呀。那么他就说这孩子跟他爸一模一样，还是过不下去。你做四阶段悔改都没有感谢，怎么会有这样的四阶段悔改呢？
今天上帝告诉我们，无论你的主人是什么样的人，你要懂得照镜子，你把那个罪当作你的罪来做悔改，正确的做思绪的悔改，然后服侍这位主人，服侍主人，这才是得救的道路哦。今天我们正确的领悟，约瑟是我呀，约瑟就是大家。我们的问题，面临死亡或者是欠了债吗？做悔改祷告蒙恩典吧，赶紧进入到基督里来。这时候，这现实中的问题，现实中的仇人，你服侍他，你做你仇人的仆人，就像服侍主一样。这时候主给你赏赐。创世纪39:4，我们再读一下。约瑟就在主人，约瑟蒙主人的恩典，使他做了司机的悔改。路加福音1:28，他就服侍了主人。我们的社会如果都变成这样的，就需要福利制度啊。那世界都要来韩国投资了。并且主人派他管理家务，我们做司机的悔改，服侍主人。上帝说我们一定是能行的，我们要做约瑟呀，我们要做司机的悔改，上帝的奥秘。为什么整天想法要死呢？这是因为你没有领悟啊。我们今天的问题，社会的问题，我的问题，个人的问题，儿女的问题，国家的问题，今天都要获得解决，依靠上帝的奥秘获得解决。我们今天全活吧，大家都阿门吗？他做了一个家庭的总管，他就什么都明白。这时候不会被裁员呢。你在一个单位里，你像羊一样，那绝对不会被裁员。我们今天遇到了问题，社会的问题，家庭的问题，儿女的问题，今天都像约瑟这处境一样，我们在这里认罪吧，领悟罪，然后真实的做司机段悔改，然后不再有讨厌的人，服侍这个人。我不仅要服侍他，他还能给我托管他的一切的事情。这时候我们家庭能得救，我的人生能得救，这社会这国家能得救，我们能拯救这人类啊。我们今天都要获得这祝福，大家都阿门吗？创世纪50:20，我们来找一下。创世纪50:20，约瑟的仇敌，他的哥哥们来找到约瑟的时候，约瑟却为他们负责一切了呀。约瑟也什么都明白。约瑟一开始就说，你们肯定也害怕，你们来见我肯定也很害怕。结果21安慰他们，不要害怕。我们今天领悟吧，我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呢？我现在是不是还没饶恕别人呀？你没做四阶段悔改呀？你都没有饶恕，你能服侍谁呀？我现在是什么样的人呢？我们今天成了尊贵者吗？我们通过基督活过来，做尊贵者。唯独上帝的奥秘是我们的答案。无论我现在在灾难咒诅中，在四面楚歌这样的处境，今天通过上帝的奥秘都能为我们解决，使我们做爱国者，使我们拯救人类。祝愿大家获得这祝福，我们呼喊阿门。创世纪50:20-21读一下，一二。从前你们的意思是要害我，
但上帝的意思原是好的，要保全许多人的性命，成就今日的光景。现在你们不要害怕，我必养活你们和你们的妇人孩子。于是约瑟用亲爱的话安慰他们。阿们。约瑟怎么安慰他们？你们不用担心，你们的孩子我都能负责。约瑟被卖到其他的国家，成了仆人，一点活路都没有。他到底做了什么？结果拯救了他的国家，也拯救了邻国，而且爱了他的仇敌，还安慰他的仇敌，而且 还为他的仇敌的家人负责，成了这么有福的人。我们今天都要成为约瑟， 做这样的人，得到这个祝福。祝愿大家获得这应许上的祝福。阿门。我们不要再担心了，什么都不要担心，什么都不要担心了，一切都交托给主啊。我们做自己的悔改之后才能遇见主，一定要交托给主改变命运吧。我们和身边的人相互问候一下，我心里现在还有一些重担吗？我的信用卡也欠债了吗？或许内心还在嘀咕着，真的能行吗？这真能行吗？我们就如实的回答你，一定是能行的。我们和身边的人相互问候一下，能行的，能行的，能行的，一定是能行的，一定是能行的，一定是能行的，这一定是能行的。首尔的信徒也都能行的。那担心了还在担心，再怎么着也能行吗？我们再问候一下，一定能行的，再怎么着也能行，无论如何都是能行的，无论如何都是能行的，无论如何都是能行的。我们的儿女现在都离家出走，找不见人影了吗？那也能行，他一定会衣锦还乡啊。儿女们一定会越来越好，更加的好，一定是能行。我们今天呼喊阿门的人都能获得这祝福，照着上帝的话语，我们大韩民国一定拯救这世界，像约瑟一样拯救世界。我们呼喊阿门，我们一起来祷告吧。实在是真好的，给我们祝福的父啊，我们带着重担都很气馁。我们说是做了四阶段悔改，但是始终不感谢呀，没有感谢呀。我们没有蒙恩典，始终在担心忧愁中。我父上帝呀，我的仇人始终很讨厌，不想上班，看着讨厌的人，我身边的人这么的讨厌，都不想理会。而我一直不明白是什么原因，原来我要做感谢呀，我内心要服侍他们呀。这时候仇敌把他的一切都交托给我了，我们要拥有这爱呀。今天约瑟就是与主同行的时候获得了这祝福。主啊，求主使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使我们遇见主，使我们获得这祝福。我现在个人的问题，因这小小的问题引起了这社会上的问题，而我们做四阶段悔改，我们对待人，无论对待任何人都像服侍主一样。这时候上帝给我们赏赐，相信今天的问题都改变成祝福，使我们拯救这个国家，使我们拯救这个世界。求主使我们所有人全获得这祝福，而且把这祝福留给我们的儿孙们。求主使我们为了人类的和平承担起可贵的事业。奉耶稣的名感谢先祝福祷告，阿们。